好亮。这什么？这是。播个音乐，边播音乐边吃，嘟嘟嘟嘟嘟嘟嘟。这个是什么？白酒蛤蜊。白酒蛤蜊，炖饭。番茄炖饭，没有蛤蜊的蛤蜊，这个也是没有蛤蜊的蛤蜊。你等下放鸡蛋，冲他小了，干你妈的！这个也是没有蛤蜊的蛤蜊，闹哎！现在餐厅都这样子吗？唯一有蛤蜊的蛤蜊，哎呦，还蛮好吃的，没有干，没有很干，没有很涩的那种感觉。然后腥味也不会很重，这还不错吃。哦，这个也有蛤蜊，又是一个没有蛤蜊的蛤蜊。还有好多大蒜在里面哦，你没有看到吗？好多大蒜。你看，你看。还有大蒜在里面，煎过的大蒜。虽然说是番茄炖饭，不过看起来像炒饭，真的。这碗多少？我不知道单价多少哎，我点套餐的。哦，蛤蜊很多哎、欸，你知道蛤蜊的这个吗？是它的舌头，所以每天吃蛤蜊的时候，你就在跟它舌吻。挑食，靠边那边扯哎、欸，你真能吃哦、喔，汤。哎呦，主厨小点，看起来像是蘑菇的东西。哦，炒蘑菇哎、欸，看起来是肉。猪肉，这是猪肉哎、欸，猪肉球。有汁的那种，哦，大的大的大的，各位，这么大的蘑菇，一定不好吃。小蘑菇这种最可爱的，这种圆圆的，然后下面有一根屌的，
一个大蘑菇。我说，它下面还有一根，这个蘑菇屌的，我靠！你们能不能乱讲话欸？我这个蘑菇猛的欸。我是很猛的意思，好不好？但你不要闹哦。这我一定急哦！这个一定有得到那个戈登的真传，妈的油加的跟水一样多。好香啊！把油他妈加当加水在加的那种。哦，来一口饭。这饭有很多海，很重的海鲜味。我觉得不行，不要说我太严格，但我觉得不行。我明天要去播剑影，练实感都没有，但我明天要播剑影。所以假如你们明天是没有办法在实况那边看到我的，但你们可以在剑影台看到我。不是箭台，不是小箭台，不是狂暴小箭台，也不是灵台，也不是灵车，是箭灵台。好，很难笑，对不起，我自己道歉，不好笑，我自己道歉。对不起，我错。道歉的时候露出，他妈男的是有什么可以露的啦？哆啦 A 梦，难得的呼吸，的呼吸。Fate Go 两周年活动，可以打到英灵正装，有不知道是谁的，还有不知道是谁的，还有这个是谁，这个也不知道是谁，有伊斯塔。有真德、师匠、尼禄、学妹，跟很多不知道是谁的。问闹什么啦？我就念不出来那些英灵的名字，不能怪我啊！干，他们自己存在感太低了。你不能怪我啊！他们自己存在感太低，不能不是我的问题吧？你自己看，你看这是谁？好像是那个什么坂田三小啊，这是谁？根本看不出来。这一部露西恩吧？这人露西恩吧？
所以有路西恩、坂田金石、伊斯塔，谁啊？真德、石匠，谁啊？尼路，不知道，不知道，学妹。好，大概就这些。就是 Amy 啊吗？不是吧？那明显路西恩吧？路西恩吧？白头发，黑色的肤色，拿着两把枪，这不是路西恩是谁？你现在说费德够抄袭喽？是羽蛇神吗？不知道哎、欸。总共有47枚，里面你可以选一枚，是不是？想都不用想啦、啊，真德啊，0.1秒决定，真德，真德或尼路吧，没有什么好选的。黑肉饭，恶心死了，走开啊！其实量还蛮多的，意外的量还蛮多的。一边听着我的室友在说他没有休假，一边在听，一边在看着我自己开台在打手游，吃着饭，我心里很愧疚。我到九妹拍影片。效果什么？费德够理装的效果都没什么屌用啊！真的，不是我要说、啊，最后都马是打活动理装。很久很久以前，巨龙突然出现，带来灾难，带走了公主，又消失不见。王国十分危险，世间谁最勇敢？一位勇者赶来，大声喊，我要带上最好的剑，翻过最高的山，闯进最深的森林，把公主带回到面前。国王非常高兴，忙问他的姓名。这顿饭最屌点什么？就是他的饭。不会散，你知道吗？他的饭跟石头一样硬。好吃吗？10分我给他3分吧。满分10分我给他3分吧。我再说一下我的评分标准。10分是我有史以来我人生中吃过最好吃的东西，1分呢是我闻过最臭的东西，2分呢是随便啊，白蜡笔之类的吧，大概是跟蜡笔一样，3分大概就是能吃的东西。我的评分标准很极端。3分对我来说就是能吃，会吃饱，我每天都在吃的东西，所有的便利商店的食品，我几乎都评3分。4分大概是，4分大概是那个便利商店那个全家那个鸡腿，全家那个已经算是最好吃的鸡腿，我给4分。5分是我自己煎的牛排，6分是厨师煎的牛排，
七分是我最后去神吃的神户牛，大概这个分数。八分我还真不知道有什么哎、欸，所以三分大概是普通吧，就是可以吃。幸福的像个童话。三分还好啦，不用觉得三分很难吃，因为我每天都在吃三分的东西啊，我每一天都在吃三分的东西，做到习惯。不是啊，所有便利商店的炒饭都码三分，干，便利商店的炒饭都码差不多难吃，都这个等级耶，干。巴拉蹦巴，公主咪呀，幸福歌像个童话。嗯，神户牛排我给七分，我那时候吃到神户牛排，我觉得算是难吃的。我人生中唯一次吃到的神户牛排呢，我觉得那个厨师一定是脑袋装屎。这么强的东西，能够做成只有七分，真的是他一定是脑袋装屎，他才能做出这样子。我第一次人生第一次吃到神户牛排，也是我最后一次吃到的神户牛排呢。他是，哎算了，干，反正就是有够难吃，我已经不想去回想。我只知道我浪费了很多钱吃了一个我觉得很难，就是很棒的东西，料理技术很烂的师傅，我很难过，但他还是七分，因为那东西太棒了。十分是我那时候去法国都吃过的东西。这辈子大概没有什么东西比那好吃。我想神户牛就是要煎的，大概三分熟。它煎完大概三分熟的时候呢，我咬下去，正中心是冰的，但是它外面好好吃，它外面煎的三分熟的地方真的好好吃，但它最中心是冰的。哇靠！你知道那反差感有多大吗？你一吃到那一瞬间，它真的是在你嘴巴里面融化。你一吃到就知道这个东西超好吃，但再往下去吃的那一瞬间，你就知道，干，这个厨师真的是脑袋有洞。没啊，就很简单啊。他没有让它降到室温再开始煎呢、啊，你懂吗？所有的牛排都会建议你降到室温再开始煎，除非你要煎五分熟以上，不然你都要降到室温再开始煎。他就没有，所以他就会出现这种极端智障的料理。妈的，真是低能！哎，算了算了算了，往事不提，往事不提。咱又不是老人了，还有机会吃到更好的。假如我不氪金的话，哎呦，很香哦，卖相不好，但是还蛮香的。嘟嘟嘟嘟嘟嘟，看一下，看一下，看一下边边。哎呦，它三层哎，哎呦，这是软的。哎呦，哎呦哎呦，哎呦，中间这层很好吃哎，你看它三层，它是三层。看得出来吗？三层，最上面一层，中间那个比较橘的是一层，然后最下面派皮一层。哎呦，嗯，不错不错。比全家的那个鸡腿好吃一点，大概4.5分。哦，加高分数，它这里的派皮好吃，它最下面的派皮很好吃，它有机会5.5分，唯一的缺点是它的派皮为什么软软的，不知道是软还小，派皮就是要脆脆的。你派皮软软的，真的是很可惜。它派皮软软的不行，这种料理它上面都已经很干了，你派皮要用脆的。
好可惜哦。这算好吃的，这大概是我这三个月来吃过最好吃的吧。我一口觉得那派皮有点湿湿的，不好撒手。看起来就在冰箱冰了很久的样子。这已经在冰箱冰很久啊，妈的，都出水了。我有一次，我妈说要去吃什么法式料理。对啊，这已经冰在冰箱太久，软掉了。我有一次，我妈会吃什么法式料理？我刚刚说不要，我们就去吃那个路边摊，便宜的就好。她说不行，吃个法式料理，好久没吃了。然后带我去一家店，我打开 menu， 第一个套餐写着7900。我操！妈！我们现在离开还来得及吗？这家店抢劫啊！这家店没人抢劫啊！然后后来发现他菜单里面还是有一些比较正常的东西，但是那一餐一个人就花了2000多，干，真的是很可怕。那一餐吃完后，我大概给他6.5分，蛮好吃，7分吧，大概7分吧。我平常都吃全家。就是下楼全家买来吃啊！我这个人就很简单，能喂饱我就好，不要他妈拿屎来塞我就好，随便吃一些能喂饱我就好。所以，我每次都很羡慕我妈，因为我妈旁边就是市场，我妈家。在南京三民那边，他的楼下下去就是市场，就随便一个什么大馄饨点来吃一吃就好了，演个屁啊！我之前在读大学的时候，在台南医科技大学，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台南医科技大学的，我住在台南医科技大学的对面，然后对面那边有一个美术社，有两家，一家是在我的楼下，然后他旁边有一个什么。八方云集，我因为他离我家才太近，我到下楼走大概不到30秒就到，我就吃了八方云集，吃了整整2个礼拜，一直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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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就很简单，他能喂饱我，这家餐厅这家棒。他能喂饱我，就是赞。只要能喂饱我的所有的料理，我都给3分以上。难以下咽的食物，我才会给2分。八方云集水饺好吃吗？都还蛮难吃的吧。八方云集所有东西都还蛮难吃的，不止水饺。八方云集所有东西大概都只有3分的价值。Yeah.
けば崩れるでしょう。桜が散れば身が気づくでしょう。方云杰韩式锅贴还不错，最好吃的就是他的韩式锅贴。我没有很喜欢吃方云杰的水饺，可能是因为 我那边的家做的不够好。Sorry。巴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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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好想要买哦，这个公仔，可是它是没有涂色的，好可惜哦。我之前不是有看中一个那个 GK， 别人做的 GK 吗？都没有涂色，太难过了。我不会涂色 ，QQ。喂喂喂！懒猫会去 FF 吗？不会，画面都是黑的，你重整看看吧。上掉了吧，画面都是黑的，怎么可能？重整看看，重整应该就好了。秘密组，秘密组呀！新活动四七选一，还不简单？选泥路就对了。所以我们生成映射旁边还有箱子，代表说他还要打。认知明云就还有箱子。所以我要用怎样的队伍才坦得住那个小飞，坦得住红色炸弹啊？你们说烟雾弹，烟雾弹是有谁啊？烟雾弹跟你是不是烟雾弹啊？今度のアイテム一体どこのギャングか。四五是不是？第七队，先请第七队先回来。靠北啊，不是你啊，我看。また戦場に向かうんだね。两只就可以了吗？哇，烟雾弹点，哇，我连买烟雾弹，哥，怎么了？过去的我，你做了什么事情啊？为什么你要这样做？你搞屁啊！你干嘛把这烂鸡东西连满啊？所以还需要带什么吗？这样就可以了，是不是？这样就可以了，是不是？何もいいでも全て壊してみせる。ギリギリハハさ小ハハ小干ハハ小套领带。
保险一点，带个闪光。闪光弹有谁啊？闪光弹是那个 N16 是不是？N16 干嘛？有在后期 UMP9 UMP9 作戦に入ります。一緒に頑張りましょう。这样子打得过？行こう。大暴れしようぜ。出てきたな。立ったまま死ね。消えちまえ。どうしよう。我按了没反应。我按了没反应。我按了他没有反应。我按真的啦。汤哥放中间，真的假的？指揮官様、おはよう。お姉ちゃんは、哇，真的死嘞！三个都死嘞！たまには休ませてよ、指揮官。哇，这好感度不开玩笑啦，直接扫十啊！干你妈！汪汪！真的死嘞！操你妈！行こう。大暴れしようぜ。出てきたな。奴らを殲滅するぞ。うぬぼれないで。こんな。没事。没事没事，别紧张，别紧张。怎么打、啊？干，好难抓哦。摆直的，这样不是直的吗？你说是摆横的还是摆直的？干，到底要直还横啊？讲清楚啊！指揮官様、おはよう。出てきたな。立ったまま死ね。私、お前ら、一丁片でこんなこと。干，有一只死了。不是，还有三只哎，第三只哪挡得住啊？应该是一二，一二硬弹吧，一二硬弹，然后第三颗给他炸，这样你能理解吗？一二硬弹。指揮官様、おはよう。お姉ちゃんはまだ来てない。不是，是一二要开技弹住，然后。出てきたな。虫けらが。消えちゃう。こんなこと。お前。没有，我跟你讲，四五跟九都要丢到技能，四五丢完四五就退，九丢完九就退，然后它自动开的话就会能够无敌掉一二三，给它炸没差，三给它炸没差。指揮官様、おはよう。お姉ちゃんはまだ来て。出てきたな。うぬぼれないで。こんなこと。哎哎哎哎
哎，你那手榴弹都丢，都已经离手了，你。怎么会这么难啊？我看一下影片怎么玩的。指揮官様、おはよう。お姉ちゃんはまだ来てない。为什么他的 MP5 可以吃两下？不是只能吃一下吗？他的 MP5 吃了两下啊，这不合理啊。出てきた。立ったまま死ね。こんなこと。さようなら。殲滅するぞ。誰一人として生かしておくな。对不对？哦，就跟我讲的一样，直接欧头到底。この快感がたまんねんだ。直接欧头到底就好了。六六六六六。可是，可是，接下来怎么打？出てきた。奴らを殲滅するぞ。え、好像打得赢。え？他自己闪退的哦，不是我的问题哦。少女前線。指揮官様、おはよう。お姉ちゃんはまだ来てない。出てきたな。奴らを殲滅するぞ。うぬぼれ、さようなら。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所以我一关可以打几个黑的？我可以打两黑，然后一红，这样一关可以开三个箱子。怎么可能打两红啊？打两红怎么办到的、啊？打两红要怎么办到、啊？去去一二九，谢谢。哎、欸，安安啊，感金猫掌哎、欸，金猫掌又一个了。これでよかった？我好感要掉光，怎么会掉光？不会掉光啊。两黑两红，然后快修，干有没有那么疯狂啊？五点要维修，才维修十分钟，不重要了。真的要维修是被踢出去啊，没差了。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这样不会掉吧？我记得这样不会掉啊。是你都太晚起，好不好？また手下を何人か呼んできた。看啊，这样就掉十而已啊。那十是因为刚刚死掉才掉的，不然怎么不然没掉的？妈的，不然怎么会掉？本来不会掉啊，十是因为刚刚掉了。妈的，十是因为那个死掉第一轮没有用好。行こう、大暴れしようぜ。这边先停好了，对吧、啊？这边先停会比较好吧。先停一格，然后他上来，然后我再打两格过去，就过了。当大夜班，好吧。出てきた。虫けらが。对啊，好久没见到你，你上次不是续订完人就不见了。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まあまあね。まあまあね。只要有开自动技能，我的技能 CD 好像是刚刚好的。你看他走，うぬぼれないで。这样就退吗？さようなら。
这样对吗？お前を倒したのが大事。Boom よく覚えておくんだ。Boom 刚刚好。そう。この快感がたまんねん。去听完就睡着。好，强。会玩会玩。难不倒。出てきた。这个精密的计算之下，屌虐。さようなら。さようなら。まあまあね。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また手下を何人か呼んできた方が良さそうだ。32箱、所以我还有八箱在第一节嘛，对不对？行こう。哎，我打超过15箱嘞！你们不是说你们不是说只打黑色只能打到15箱？我打超过嘞！你看32不就是我第一节、第二节加起来已经。超过15了吗？都超过15啊！出てきた。立ったまま死ね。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出てきた。うぬぼれないで。こんなこと、私の任務を邪魔しないで。一丁片付けてやるか。お前ら、私をそう。この快感。为什么他炸不死啊？这游戏是只要被重创的时候会是无敌的吗？不然为什么他可以？他炸完后会剩那一格血啊？永远都会剩那一格血。出てきた。うぬぼれないで。さようなら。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さようなら。まあまあね。重创保护。这是假如我是游戏设计师的话，我一定不会设定的东西。这就是假如我是游戏设计师的话，我一定不会设定的东西。我一定炸死你全家，谁管你呀、啊？被炸死是你的问题、啊。指揮官様、今日はいいお天気ですわよ。まさにショッピングお取引が完了しました。今すぐご確認されますか？好难造出来哦。Good， 皆さん無事に戻りました。皆さん、指揮官様、お買い物をしてくれないと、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八天又七小时，简称八七。他に何かご利用ですか？こちらが商品になります。他に何かご覧になりますか？对啊，我还打到箱子。行こう。大暴れしようぜ。出てきた。虫けらが。虫けらが。消えちまえ。まあまあね。まあまあね。これでよかった？有哎、欸，还有箱子啊。噔噔噔噔！懒猫怎么不用二 D 的小浅浅？我不喜欢他那个衣服啊，丑死了！出てきた。立ったまま死ね！こんな消えちまえ！お前を倒したのが誰か？お前ら。
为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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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为什么刚刚炸裂了？为什么？为什么 bug 了？少女前線。少女前線。少女前線。为什么？为什么每一轮都一样的时候，这一轮出事了，这一轮不一样？到底为什么发生什么事情？我太晚撤退四五了吗？之前四五都很早就撤退。这一次四五比较晚撤退，就这样就炸了吗？所以是四五丢到缓道就要，还是要改手动啊？猎人试炼，今年不爽办，告别啊！那哪一年才办啦、啊？你现在今年不爽办，那你哪一年才要办嘛？你说啊，你说啊，你倒是说说看啊。意外的，你们都在哪边捞新的枪啊？妖精建造总共有18个妖精。欸，黄金妖精是造得到的、欸、真的吗？总共有18个妖精，黄金妖精造得到吗？感觉是假的，感觉黄金妖精是造不到，只是写在上面的。我看 NGA 的、啊，哦。嘲讽可以嘲讽1000点的生命。狙击可以狙击20000点，暴怒妖精是提升命中率跟暴击率，勇士妖精是提升伤害跟射速，所以勇士是最强，伤害射速就是谁都吃。盾甲妖精是给散弹枪用，防御妖精废物，嘲讽妖精废物，狙击妖精20000伤害，好像蛮强。炮击妖精打2.5范围内1200，空袭妖精是全体敌人造成500哦。哦，真元妖精是本梯队血量百分比最少的战术人形获得一个编制的真元哈，所以它会变成六阔吗？好酷哦，变六阔，空降妖精可以空降到可以空降到任意机长，太强了吧，干！布雷妖精让敌人血量低于少50%，但对 BOSS 无效，干好废，好废哦！火箭妖精也好废哦！不动堡垒要在原地伤害提升，很难用，但是还不错。
指挥妖精获得经验最多25%，搜救妖精获得稀有人形的几率大幅提升。哦哦，好像蛮强。照明妖精两回合内本梯队提升两格的视野，命中提升30%。黄金妖精，除了被动以外没有任何卵用。干，黄金妖精来戳了是不是？炮击妖精的伤害好高哦，提升55%哎，55%也太强了吧！这游戏提升55%的伤害是顶天立地耶，好扯哦。爆伤，暴怒妖精提升最高的爆伤40%，跟空降妖精一样多。哇，空降妖精超强啊！空降妖精提升40%爆伤，36%的伤害。干，空降妖精是被动最强的。分享一下妖精的资料，拿去啊！怎么还在维修嘞？最强的是那个吧，我觉得是空降妖精啊，空降4小时05，好强哦，被动很强，炮击也不错，暴怒也不错，暴怒跟战斗，暴怒跟勇士都超强，战斗力提升很多。居然有这种操作！居然还有这种操作！看到那个大萝莉，大萝莉，3-4的打法，
好酷啊！他练的枪我都有，而且我都有练，感觉我都可以用他的打法来打，好酷！居然有这种操作。